当今这个社会，有钱人就是男子汉，穷人嘛他就是汉子男。男人不能恨有钱，男人有钱他和情字有缘，他钱一多好作怪，钱一多就变坏，并不是他的错，而是钱惹的祸。对，说有钱老板真可爱，他鱼肉不吃吃野菜，他高楼不住他住野外，他怀里还搂着下一代，他嘴里还唱着吃来的爱，太恐怖了，是不是？必须的。现在谁都没有错，都是小姑娘惹的祸。现在小姑娘她要车要房不要爹娘，你有车有房她才跟你入洞房，她工作好不如嫁得好，再好的工作她不如嫁有些老公少奋斗几十年。现在找对象年龄不是差距，身高不是距离，体重不是压力，这个有志不在年高，无志恐活百岁，秤砣虽小还压千斤，蜜蜂怪小它才花心，胡椒怪小还拉人心，是不是啊？太对了，很现实吧？现实，你太厉害了。咱呢，把心态调到最高点，咱别怨路不平，还是咱不行。人生路漫长，不一定都会慌。这个漫长人生路，它有穷就有富。漫漫人生路啊，谁还不错几步？思想只要别滑坡，咱办法总比困难多。咱一切都按规矩办，苍蝇不叮无缝的蛋。你不说相声，你客气了。别人骑马，咱骑驴，咱比上不足，底下有鱼。十年的河东能转河西，咱不要笑话穷人穿破衣。高楼万丈平地起，要想辉煌要靠自己，打拼才会赢。你怨天尤人，不如轻松做人，把心态一定要调到最高点，对不对？对。咱别怨路不平，还是咱不行。红花没有白日红，人生没有前日好。日出东海落西山嘛，你洗一天来你翻一天，有事别钻牛角尖，要开开心心的过好每一天。天是父，地是母，人生的道路苦啊苦，人生苦短九个九啊，九九八十一，有几个能活到八十一的？你想想，有几个能撑过九个九的？这叫九九归一，一定要好好的善待自己，该吃的吃，该喝的喝，该玩的玩，该乐的乐，有事别往心里搁。好，再见。风水轮流转，下回咱还见。好。